枫丹妍希反应大改动，三神连续进池，4.1卡池安排仆人洗白剧情首爆。各位大佬好呀，关于仆人阿磊奇诺的剧情来了。阿磊奇诺也是从壁炉之家出来的，只不过几年前因为仆人和孩子之间的一场冲突，结果阿磊奇诺把前一任仆人取代并继承了他的称号，这也就很好洗了。在剧情中可以解释，坏事都不是仆人干的，是前任仆人或者前任仆人的手下干的，而阿磊奇诺是真正关心孩子的热心好妈妈。在 4.0 测试包中，除了有描述 NPC 对话，仆人和前仆人有过冲突，现仆人取代上位的事之外，最后一句还提到了结晶反应，机翻是当结晶发生时，角色获得的元素碎片对周围敌人造成元素伤害，当护盾更强大时增加伤害。后续句子不全，不过也相当于是实锤了结晶反应会改版了的事实。这下妍希终于不再是孤儿属性了。随着 4.0 卡池已经实锤了之后，紧接着 4.1 周年庆的卡池也被放出来了。上半莱欧斯利加胡桃，下半纳维莱特加雷神，可能是之前几个版本的新角色流水得太低迷了，所以策划才会在 4.0 复刻夜兰钟离、4.1 复刻雷神胡桃这些吸金的角色来拯救流水，顺便赶在4月2日水神上线前把强度和 XP 全部收割一波。一方面也是看着两个版本登场的都是男角色，搭配人气女角色一起卖卡也很合理。如此一来 ,4.0 钟离、4.1 雷神、4.2 水神、4.3 温迪、草神也将会在 4.4 海灯节下半复刻，神级角色接连复刻的规律又连上了。另外有关 4.0 到 4.5 的卡池顺序基本上也已经很明确了，不知道大家接下来是如何规划的呢？今天的消息就这么多了，想了解过更多 4.0 的前瞻消息，不如关注下呀，往期更多视频还可以点击头像进行观看哦。